三宝，你们在公司附近分头找。小池，你去公交车站，我去车站。<好>喂，周总，你可算接电话了，是关于花花的吗？对，是的，他不见了，我们正在找。我马上去公司。 不起，是花花，肖小姐，我总算是找到你了。你怎么可以这么不辞而别呢？我，我不管你有千百个离开理由，你这样对周志水公平吗？难道他不值得你一个道别吗？ 别呀、啊！谁让你走？吓死我了、哎！你可真行啊你！你说走就走，不准走！谁让你走了啊？欢欢<晃>自从他的出现，改变了我的生活。 让我的生活有了色彩，但我就是无时无刻的想去靠近他，接近他。 什么我喜欢你，我最最最最最最喜欢你。你也是我周志飞的专属，不会丢谁。 花花，昨天晚上还好好的，你为什么突然要走呢？是不是我什么地方做的不对？你告诉我，我改。没有，你很好。是我自己的问题。花花，先喝口水吧。谢谢肖小,小姐。志斐，你想知道花花为什么突然离开？或许我可以给你一个参考答案。 是什么？花花，周志然是不是找过你？你是什么意思啊？花花，你老实说，这次你离开，是不是周志然劝你的？不是，是我自己决定的。我离开，对每一个人都好。花花，花花。 事到如今，你不能再对我们有任何隐瞒，不然你和知匪的事情完全没有办法解决。前段时间，我才知道，小然，他。 他一直喜欢我。那天，他约我见面。其实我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，我就喜欢上你了。我知道你跟哥哥在一起了，我我会把喜欢藏的好好的，不会打扰到你们。后来我就想。 如果志斐知道了小然对我的感情，一定会很自责，觉得对不起小然。我也不想看到小然为了逃避这段感情而受苦，所以我就想，是不是只有我消失，一切就能变回我出现之前的样子？花花，你是不是误解了小然的意思？不是花花误解小然，是你从头到尾都不了解你这个弟弟。 我们两兄弟从小相依为命，他生过的每一次病，得过的每一次奖，交过的每一个朋友，我都知道。我怎么不了解他？哦，那你知道从初中到大学，他擅自帮你抄回了多少情书吗？我知道啊，他是怕我早恋影响学习。初中、高中也就算了，大学也算早恋吗？小然从小就喜欢偷翻你的书包，看看有没有其他女生递给你的情书或送你的礼物。 长大了以后，不管你参加任何的宴会，他都要参加，因为他怕有人靠近你。你身边所有的朋友，他都有联系方式，因为他可以透过他们随时监控着你。他提防你身边方圆五米以内的任何男女，包括我。他觉得我们两个不可能，所以才对我解除了警备。他这是孩子气的表现，他是关心我。那花花呢？ 在花花出现之前，你可以说小然是孩子气，但是他都已经大学快毕业了，总该长大了吧？花花是你昭告天下的女友，他却想尽方法要把她赶走。我还是不太相信他会做出这种事情。 小长，快下来啊，去吃饭。我现在有点事，你先上来吧。周志斐，你非要听到小然亲口承认，你才相信吗？我有个方法。朱华果然没有回来。 喂，喂，小然，知斐要向花花求婚。什么？花花好像要离开，知斐为了留住她，所以向她求婚。但咱们作为兄弟，一定要到场。你们现在在哪？我现在过去，就在周氏大楼天台，你赶紧过来。停下！不准答应。石华花。 这就是你所谓的对大家都好的方式，你就应该彻底从我和我哥的世界消失，而不是站在这里痴心妄想成为我哥的妻子。你，跟起来。 一起骗我！你们联合这个什么都不是的外人骗我！小然，你为什么逼花花离开我？为什么？哥，我为什么这么做你不知道吗？你觉得石花花配得上你吗？ 你是双料硕士，全 A 毕业，二十二岁独立接受斐然，每年掌管的资金上亿。他呢，不过是个山里来的村姑，要学历没学历，要能力没能力。他接近你就是为了你的钱和财产，跟你一时为爱冲昏头脑没关系。我来，我来帮你清除这个不该存在的人。周知然，你还没有长大吗？ 你不晓得花花对知斐有多重要吗？小然，你从小和知斐一起长大，现在他好不容易有一个喜欢的人，你怎么忍心拆散他们？而且我都看到，你给石总看你手臂上伤口的时候，他有多难过，多心疼。伤口。 真的是因为喜欢石花花，才做了这些吗？我喜欢她？怎么可能？我怎么可能喜欢这种人啊？ 全都是因为她莫名其妙从天而降，不仅当上了斐然的代言人，还让哥你每天围着她转。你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每天也都在聊她的事。我拼命努力，提早完成学业回家，你一句话都没有。你心里、你眼里全是她。 还有，你们在一起的消息，我也是最后一个才知道。哥，我还是那个你喜欢的小然。小然<的>，所以我接近他，研究他，找到他的弱点。我说我喜欢他。 只是想让他顾及我们兄弟的感情，早点离开。小然，我没有顾及你的感受是我的错，但是我真的很爱花花，我会一辈子和她在一起，她以后会成为我们的家人，你的嫂子。不要！我宁愿你跟小小跟季行在一起，我也不要你跟这个施花花在一起。她是什么东西啊？啊？她哪点配得上你、啊？ 他只会吸干你的血，把你变得不像原来的周志斐，把我们兄弟的生活全打乱。他就是个害人精，他应该滚啊，周知远。 我为什么一直以来这么努力，这么拼命，就是想跟你过更好的生活。我努力给你双倍的爱，就希望你不要因为父母双亡而感到自卑。我想让你像正常孩子一样长大。事到如今，你真的让我太失望了，哥。我就不失望吗？ 我最亲爱的两位哥哥，联合起来背叛我，把我当傻子一样耍，我不失望吗？ 志斐，这哥，哥你怎么样？哥，你醒了。志斐，哥，你怎么了？小斐。 好，谢姐姐，小斐，别怕，花花姐姐在呢，别害怕。小,小斐，你你为什么叫他小斐、啊？不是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你先别那么大声，会吓到他的。我知道你很难接受，但你哥现在并不是你平常见到那个状态，他现在只是个孩子。 孩子，当年你父母出事那年你还小，并不记事。可是志斐他目睹了全程，因此留下了很严重的心理阴影。之后只要他每见到血，都能触发应急反应，变成你们现在见到的这个状。 姐姐，他是谁呀、啊？我好害怕。哥，是我呀，小然，你弟弟。好，不看了，不看了。哥，是我呀，小然。他现在真的不记得你。 我哥怎么可能不记得我？你们是不是又骗我？啊！我哥怎么可能不记得我？